月七号，有网友爆料胡歌与前女友薛佳凝在上海某餐厅进餐，爆料人称偶遇两人的是自己朋友的朋友，还晒出了两人就餐的小票作为证据。只不过为了保护朋友的隐私，小票上被打了号码，但是却并没有现场照为证。不过胡歌粉丝帮忙解释称，胡歌当时在北京，此消息是谣传。据悉，胡歌和薛佳凝曾经是恋人关系，两人兜兜转转多年，即使后来分手了，还是经常传出复合的消息。不管有没有在一起，还是希望两个人都能幸福呀。芒果拉新闻，希望胡歌和薛佳凝未来都会越来越好，大家要谨慎吃瓜呀，得到。